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小老婆汽机车资讯网，我是大忙 Singer。 随着跨界车款在全球的需求越来越高，福特烈火也在今天推出了他们的新的跨界车款 All New Ford Focus Active。 那 Focus Active 呢，这次推出了两个车型，一个是入门的好动版跟顶级的韧性版，这两台车的价钱呢分别是83.9万跟89.9万，差6万块，配备有点不一样，到底该怎么选，我们后面会跟各位分析。我们先来看外观，大家会以为这台车其实就是长高的 Focus， 可实际上哦，它其实不太一样。根据原厂工程师的说法呢，它除了避震器加高，前面多了4公分，后面多了4.4公分之外，其实它的阻尼设定跟底盘的料号都跟原来的不一样，所以我们并不能直接把它认为是一台长高的 Focus。那除此之外呢，外观上还有点不一样。这台车的外观部分呢，其实我们认为比较接近 Focus 的 ST Line， 但是它在前保杆的部分跟侧面的部分做了一些改变。比如说前保杆呢，本来是烤漆的地方，它用了一些塑料，让你在行进一些比较恶劣路面的时候，不会被碎石或者是树枝刮坏你的烤漆。那当然，侧面这些塑料哈，那也是他们为了这种所谓在恶劣路面可以行驶的这个状况做了一些调整。那当然，这台车是属于前驱的车款，但是它就是比一般的 Focus ST 还要来得高，所以有些比较恶劣路况它可以走。那当然，原厂为了说你可以装更多东西出去玩或是出去露营，原厂就附有这个车顶架。而且车顶架它的荷重是可以到75公斤，所以甚至呢，你现在还可以加价选 Luli 的车顶箱，也就是所谓的背书包概念。如果空间真的不够放，你还可以放上面，让你可以出去玩得更开心、更舒适。那当然，他们在解报的时候有讲到说，这台车的空间跟同级车相比其实是比较大的。那同级车有哪些呢？比如说像 Honda 的 HR-V， 像 Toyota 的 Corolla Cross， 或者是Nissan的 Kicks， 甚至像马自达的 CX-30。不过我认为，因为这台车的它的设计其实是跟所谓的酷咖还有 Focus 是共用所谓 C2 底盘，我认为它的定位比较介于两者之间，让你用一个比较经济实惠的价钱可以入手一个所谓的跨界车款的概念。那当然现在世界跟以前很不一样，以前我们可以为专车专用这个底盘，但现在整个世界呢都是共用底盘的概念，就看大家如何变化，如何让同个底盘符合更多的需求，那这是他们目前做的事情。以同级车相比呢，福特的牛肉通常是给的最多的，以 Focus Active 相比哦，它有很多其实在同级车都是赢别人的地方。比如说呢，同级车最大的马力跟最佳的油耗，在我们刚刚提到的同级车里面，它是唯一一个涡轮增压的车款。另外呢，入门版跟顶级版差6万，差什么地方？ LED 大灯、 LED 尾灯、较大的轮框哦，还有 SYNC 3的系统，还有 BNO 无线充电，还有抬头显示器。那这些东西加6万块值不值得？我个人认为是非常值得啊！如果你真的有心想买这种跨界车款，比如说你是小家庭，想要有点不一样的感觉，或者你喜欢这种跨界的车款，可以上班通勤，也可以出去玩，一个非常方便的车款，那我会建议呢，你来考虑看看这台 Focus Active。而且如果要买的话，真的6万就直上顶规版了，绝对是物超所值。那以上呢，就是我们对 All New Ford Focus Active 的新闻快报。那喜欢我们影片的话，欢迎按赞、分享、加订阅。我们下次见，拜拜。